哎，那各位是大家好哈，接下来开始为大家进行就是 3D Slicer 这个软体的第三次的教学哦。那在前两次的教学，我已经教大家怎么把第一次的教学是如何把术前跟术后的空病 CT 叠合在一起。好，那第二次的教学则是如何把空病 CT 就是转换成。可供列印的一个 STO 档，哦，以及就是不同的一个转换的一个方式。好，那第三次这个教学呢，我是希望可以教大家如何就是把术前职涯规划的一个档案，哦，跟术后的一个 CT 叠在一起。好，那最后你可以去测量你规划的位置跟你实际上职涯之后的位置，好，的一个角度的一个差异。好，那为了做到这件事情呢，那就是在这边就是先讲一下我的大纲啦哈，因为可能有一些医师对于植牙的一个软体，就是数位植牙规划的一个软体，相对的比较不熟悉，好，所以我先简单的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植牙的软体。好，那这边以这个 Blue Sky Plan 这个软体为例哈，那是因为今天要用的这个 case 哈，这个 case。就是用这个软体去做规划的。好，那今天用的这个 case 是由脊椎科的蓝鼎勋医师，还有刘志德医师，好，以及口腔外科的陈玉峰医师，就是一起合作的。好，那很感谢他们同意，就是让我使用他们的 case 来做一个教学的一个内容。好，那我们首先就开始介绍第一个的这个 Blue Sky Plan 的这个软体。好，那其实这个软体的话，它其实在网络上都可以找得到。好，Blue Sky Plan 这个软体，好，那其实它本质上啦，哈，就是可以下载的，就是它是你在规划的时候是免费的软体哈，但是你在规划完之后要把它输出成一个手术导板的时候呢，则是就是一个就输出的时候要花钱，好像这边有它的价目表。好，那比如说，输出五个 case，有一个是免费的，哦，那输出之后要有125块美金这样，哦，那当然这个就是要输出的部分就是花费的啦，哦，那当然你去做，比如说你下载下去，下载下来，然后就是用它来做一些练习的一些规划，其实是没有问题的。好，那它这个软体的话，其实网络上都可以找得到很多的教学影片啦。好，那大家可以在 YouTube 啊打一些关键字，可以找到相对的一个影片。好，那这边会提到这个软体，是因为它大概就是输入，就是通常在做植牙规划的时候哈，都是把你的 CBCT、空病 CT 导进来，好，然后再把你的口腔扫描的模型导进来，好，然后做一个对位的动作。那这边先给大家简单的看一下哈，那。你在对位的动作，大部分的软体啦，哈，它都是先把 CBCT 转换成，一个模型档，然后再把你口腔扫描的一个模型放在旁边，好，然后去做一个多点对位的一个动作，好，那可以看到左边这个白色的部分是 CBCT 转成 STL 的一个档案，然后右边的这个部分是口扫的一个模型档案，好，那这边可以看到它后面叠合的动作，哈。那其实，在叠合的动作在进行的时候，就是其实很简单啦，哈，就是基本上你尽可能去找一些类似的一些，就是两个不同的模型上面一个类似的一个参考点，然后去把它做一个叠合的动作。好，这个其实在我们第一次的教学的，就是把术前术后的 CBCT 里面也有提到。好，那你看到它这边就是，叠完之后就是尽可能去找一些凸出来的点啦。好，那当然凹进去的也没有关系。好，那。叠完之后，你就可以看到，比如说像这个空病 CT 哈，它里面的部分是 CT，然后这个绿色的这个外层哈，这个外层的部分哈，就是它叠合完的一个模型的一个外层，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在侧面就可以看到它口扫的模型跟 CBCT 有叠合在同一个位置，好像是这样。好，这个外轮廓的部分就是你口扫的模型。好，那基本上如果你对得越好，它就是会越密嘛。好，那第一个先跟大家简单简介一下哈，这个 Blue Sky Plan 哈，这次的 case 是用这个软体来做操作的。那
因为这个软体输出的部分，其实还是相对比较贵啦，所以我这边第二点的部分，我就会开始实际示范，在我们高一这边可以使用的一个职涯导板的一个软体。好，那现在就是在家庭牙科那边三楼这边，它那个小间的有一间也是技工室，那个里面有一些 KCAN 啊，有一些数位的一些软体在里面。好，那这个因特威这个软体就是在楼上可以使用的一个软体的一个，就是一个职涯的数位的一个导板软体。好，那这个软体你也是可以去 Google 啦，这个是因特威，这个是台湾做的一个软体。好，那其实它操作的方式，它也是跟那个Blue Sky Plan 是类似的。好，它也是一样，你去下载啦，去做规划啦，是不用钱的。好，但是你要输出成导板，实际要把它列印出来的时候，它就会跟你收费。好，所以大家可以去找来试试看。好，那接下来这个部分就是我会实际简单的就是示范这个职涯导板的一个软体的一个操作的一个过程。好，让大家知道就是这个导板软体大概是怎么使用。好，那当然是只会先做到规划的部分哈。导板输出这个可能就之后再讲。好，那因为今天主要的目的是要让大家知道说，要如何就是去测量术前跟术后的术前的规划位置、职涯规划位置跟术后的实际位置的一个角度或者是一些距离的一些差异。好，那这边打开软体之后，当然就是要先进入到这个 Dicom 档。好，那你当然第一件事要先把你的 Dicom 档就是汇入到你的。汇入到你的那个，汇入到你的软体里面。好，那这边选择这一个好了。好，那选了你一个 Dicom 档的一个资料夹哈，就是把 Dicom 汇进来。好，那 Dicom 汇出就是如何把它从我们医院的口病的一个电脑把 Dicom 汇出，然后存入到职涯导板软体里面。那个我在第一个 3D Slicer 的教学里面有教哈，大家可以回去看。好，那汇入之后，当然就是打勾，就是继续往后做。那在刚汇入之后，它会要求你就是做一个裁切的一个动作。好，因为有时候你在做就是职涯规划的，其实不一定会用到整个 CT。好，那这个位置的话，你按着右键，然后就可以去调那个对比啦、敏感度啦这些。好，那它接下来就是要你去画一个上下界啦，好啊。不过一般，比如说我现在要去种上颚，好，那我就把上颚把它框出来，好，把它框出来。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就是如果你下颚不需要，你就把下颚裁掉。好，裁掉的话，等一下再做一些运算啦，或者是说一些规划的话，速度会比较快。好，你就大概做一个画的一个动作。画完之后，就是它从上界到下界，好，然后这边你就画一个框框。好，只要在红色的框框里面，它就会被留下来，其他的就会被裁掉。好，那就按开始裁切，就把它切掉。好，那切完之后，当然就是我们比较常看到的一个状况啦。好，当然它切完之后，它就帮你稍微做一个 3D 的一个重建。好，那你这边可以调它的对比啦，好，这类的。好，那这边就是当然画完之后，为了要让它的左下的这个 panel view 有一个良好的一个。角度有一个良好的一个view 哈，就是这边拉一下它的牙弓线，拉一下，那它额外这边左边这边哈，还有一些，比如说你可以把特征截取出来，就是比如说你今天种的是下颚，你会用到 IAN 哦，你就会可以把 nerve 画出来，或者是上颚就可以把 sinus 弄出来，然后可以去 isolate 你的 bone 啊。不过我这边。大家可以去试试看啦。好，我今天比较简短的介绍而已。好，那接下来这边就是载入参考模型的一个部分啦。好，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去把你的扫描模型，就是你口腔扫描的模型，把它导入进来。好，那这边导入的部分一样，就是当然就是你要先口扫啦。当然你也可以硬模，然后把模型送去左扫，这也是可以选择的。好，那这边是上颚，我就把这个。Upper 的模型把它导入进来 那导入进来，它之后会再问你啦，就是你有没有设计好的一个 crown 啊？不过这个就先取消哦。这个功能就是有在你在用它的另外一个软体的时候会用到。好，那导入之后，它不会马上出现，它会先叫你就是把 CBCT 做一个调整，让选到把 CBCT 就是像刚刚讲的把它转成一个。
STL 档，让你做一个多点对位的一个动作。好，那这边就大概调到，哎，你觉得泵的外形差不多有出来。好，那当然它就是因为它有 crown 有一些 metal 的 restoration 啦，所以它就会有散射的问题。好，那你按完这个 3D 重建之后，它就会先给你看啦，好，你也可以看一下，哎，这个是不是你要的样子？好，那当然它这个散射很多，它转出来就是会变成这样。好，那下一步。好，所以这个有时候在规划的时候啦，这相对的这个散射的问题都会比较严重。好，那这边它就会把左边这边是 CT 转出来的，好，那右边这边是你口扫的模型。好，所以你做一个拉取啦，好，那接下来就是要做一个多点对位的一个动作。我们用我还是用传统啦，我们就找这个 CANNI 的一个 cast tip。好，然后这边也找 CANNI 的 cast tip。好，那这边你点的越平均的话，它可能对起来会比较准啊。那这边找一个一的visio 的一个 angle 这里，好，然后这边再找这个 CANNI 的 distal 好了，好 CANNI 的 distal。好啊，你可以多点几个啦，哈。不过今天是简单的一个教学，就是先点三个就好，哈。你需要点几个都可以，好，然后点完就给它打勾，好啊。接下来的话，你就可以看到红色外面红色的这条线，就是它你的口扫的一个模型档的一个外缘，好，所以它就叠合起来了。好，那这边就可以看到你的口扫的模型跟你。CBCT 的一个叠合，好，叠完之后，如果你希望有一些微调的动作啦，哈，这边按这个载入参考模型的这个，好，这边这个点下去，好，那这边的话，你就可以去调整你的，你今天的口扫的模型，它是叫 preparation 啦，哈，你比如说你要把它往下面移一点，好，就可以去调整它的位置。好，不过我觉得这样子微调是相当困难的，啊，哈，我是建议就是在那个多点对位的时候，把它好好的做好。好像这边可以调角度，好，你可以去调角度。好，不过这个要调，因为是三维空间啦，所以要调，我觉得真的蛮困难的。好，那你把它对好之后，你就可以接下来做植牙的动作。好，那当然就是选这个摆放植体。好，那不同的软体它有很多间呐，好，它就会有那个植牙的资料库啊，好像这个是 3i，就看有没有你要的啦，好，没有的话，其实你也是可以自己去创造，好，你可以写自己的implant 的一个大小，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就随便先选一个，哦，随便选一只，哦，然后它就你的那个滑鼠就会变成一个变成一个植牙的。样子啦，好，那把它种在，比如说把它种在这里，好，种在这里之后，它当然就是不会是你想要的位置了，好，那就是接下来就是去做一些微调的一些动作，好，然后做一些旋转啊，好，平移啦，好，把它放在你要放的地方，好，那这边的话，你可以选这个 3D，这个把 3D 转成 2D，好，那这边的话，它的功能就是会变成你去旋转，你可以看你的所有的角度。好，就是会像这边这个蓝色的线哈，你这边调的话，这个蓝色线的旋转就会让你可以看到这个肢体周围的所有的一个角度。哦，那这个是简单的大概一个简介啦，好，让大家知道一下植牙软体的一个效果。好，那你放完之后，那当然它就会你的肢体的位置，好，还有你的。口腔口扫的模型档的一个位置，还有你的 3D，3CBCT 的一个位置，它就会在这个软体被记录下来。好，那这样子的话，你就会有相对的一个位置。好，那如果你最后去做一个输出的动作，你就会得到这些档案。好，你就会得到你的implant 的模型档，好，还有你的口扫模型档的一个相对位置，然后最后再去产出一个你的植牙一个导板。好，不过我们这边先简单介绍到这里。好，那我们大纲走到第二了哈，我们先以这个因特威的数位植牙导板的软体先做一个解释了。好，那植牙导板的介绍先到这边为止。好，那第三个新版本的第三个部分就是我跟大家介绍，就是新版本的 3D slicer。
的一个，它有新的一个是一个测量角度的工具，我觉得这个相当的好用。好，那当然，在第一次跟第二次都有简介过了哈。3D Slicer 是一个 Open Resource 的一个软体，好，去 Google 就可以找得到啊，随时都可以下载啊，完全是免费的，好，完全是免费，它是美国国家卫生院就是资助的一个软体。好，那这边它的新软体，当然我上次有讲过哈，它在这个这下载的地方哈，它有一个 Stable 的 Release， 就是比较稳定的版本。好，那 previous 的 preview 的一个 release 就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版本。好，那我所使用的现在啦，现在是用比较新的这个版本。好，那当然比较新的版本它就会有一个有时候会有不稳定的状况发生啦。好，那剩下的哈，它这边有它会有一个那个它自己的论坛啦，哈，虽然是英文的，不过它其实里面内容相当的多。那你去问问题，它都会回复，超快的。哦，他大概一天会回一次哦。那你所有的问题他都有解答，我觉得真的蛮厉害的哦。那等一下会就有空的大家可以自己看。好，哦，那接下来我们等一下就会用到这个测量角度的工具啦。好，哦，那我们就继续往后。那最后我们就走到今天的重头戏，今天的重点，好，哦，就是如何把规划的档案。的规划的档案，欸，少一个字，好，规划的档案，好，与术后的一个 CPCT 做叠合，然后测量角度以及长度。好，那这边提一下啦，因为这个规划不是在我们医院做的，是由补缀科的医师去跟院外的厂商做讨论，然后他们做一个规划。那规划的部分，它输出出来的就是给你术前的模型，还有植牙的规划的一个位置。那我们今天的目的齁，就是要把这三个术后的 CT 齁，还有术前的模型，还有规划的植牙，全部都把它跟术前的 CT 做一个对位。好，那术后 CT 跟术前 CT 这个对位的动作，我之前在第一次的教学有教过，请大家回去看第一次。好，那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如何把术前的模型跟规划的植牙，把它跟术前的 CT 叠在一起。那我们把上面这几件事做完之后，我们最后就可以得到一个术后的一个测量。好，那接下来就直接开始了。好，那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就是我术前跟术后的 CT 我在课前已经先叠起来了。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绿色的部分是术后绿色的部分是术后的 CT， 然后红色的部分是术前的 CT。 好，那就是这个是术前。好，那我把它叠合起来了，所以你做颜那个百分比的一个调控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它在两个术前术后的 CT 有叠合在一起，至少上颚有叠合在一起。好，那下颚的部分在第一堂课有讲过，好，因为它有开口度的问题，所以两次 CT 它拍摄的时候下颚的开口度是不一样的。好，所以因为今天要做的事情是主要以上颚为主，所以我去对上颚。好，那如果你们之后有要自己对下颚的时候，你就要去对下颚。好，那对下颚的话，当然上颚的位置就会跑掉，就会跑掉。好，所以一次就这就是术前术后的问题啦。好，除非你特别去做一个 jig 让它咬着，好啊，避免术前跟术后在拍摄的时候，就是嘴那个张口度大小不一样。好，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就是开始把它规划的一个档案跟我们的术前的一个 CT 对在一起。那这个地方模型的部分，就是我们已经请刘医师去要了，包括术前的 bone implant upper 的 CD 还有 upper jaw 的一个档案。好，那我们就把它拉进来。好，拉进来它当然 STO 档它就是显示是一个 model 啦。好，那这边就按 OK 就可以了。好，那拉进来之后你马上就可以看到这个模型的状态啦。好，那它包含有比如说我把 upper jaw 先拿掉，好，把泵也拿掉，哦，你就可以看到，哦，这是它denture 的一个模型，哦，然后这个是它植牙规划的一个位置，哦，然后比如说你再把然后这个是口扫的一个模型，
好，那他在术前规划完之后，就是会把这些所有的东西都对位在一起啦。哦，你看像我把骨头跟口哨的模型都打开，我们就可以同时看到口哨的 gingiva 的模型，哦，还有这上面这是骨头，这样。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就开始进行就是术前的 CT 哦跟规划的档案的一个叠合。哦，那它放进来，在每一个软体它有不一样的坐标轴啦，哦，所以你把它放进来的话，它会跑掉，好，哦，所以我们就要开始做对位的动作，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先把它关到剩下 bool，然后打开这个 value render，好，那这边我们当然就把它挑一个适合的，好，这个是术后的。好，那就这样。好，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希望调到把它泵的 window 值调到跟后面的模型差不多啦。哦，那因为它后面这个模型就是用术前的一个 CT 去做重建的。好，那这个时候因为运算的关系，就是我希望先把它就是 CT 切小一点。好，那我们先把它切小一点。好啊。这个切的这个功能，我也在第一次的教学有提过哈，请大家回去看哦，请大家回去看。好，那这个地方我们把它切一下，好，切到啊。如果你想要清楚一点，你可以把这边调到只看 3D 哦，那你的荧幕就会比较好看哦。那我们把不要的切掉，不要的切掉，眼眶不用了，好，然后下颌骨切多一点。好啊，这样子你的电脑在运算的时候会比较跑得动啦、啊。哦，那比如说像后面这个那个 spine 的部分也都不用了，后脑勺也都不用了，哦，这个都不用，哦啊，舌骨啊什么的这个也都不用了。好，那你可以把 ROI 关掉。好，那这边你可以稍微先比较一下啦，哦，它你调整完之后的一个形状是不是有类似？哦，看有没有太多的杂讯。杂讯还是会有啦，好像就是调到，你觉得这个差不多，哦，有这样差不多，OK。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进行多点对位的一个动作，哦，那这边就是我们要使用到一个功能，叫做这个 markup，markup 就是你可以在这上面做很多的记号点。好，那我们接下来会做的事情，就是在术前的 CT 上面点。五个，就点几个记号点啦、啊，哦，然后在术 前的泵的一个模型上面点一些记号点，然后把它，就是这几个记号点会形成一个函数，哦，把它做一个位置上的移动，好、哦，那没关系，我们就实际示范，好、哦，那这边我们先开启两个，按这个create。Fiducial 这个功能哈、哦，那先创立两个哈、哦，一个是 fix 的，那一个是 move。好，那这边取名当然你要取什么都可以啦哈、哦。那这边就开始进行哈、哦。那首先因为我希望把骨头的档案拉过来跟CT 叠在一起哈、哦，所以我首先就是把 fix 的这个功能，把 fix 这个的点，把 fix 的这五个点叠上去。好，那就开始点。好，比如说我先点一个，这里啊。好，那点上去它就会有，按错了，不好意思，先删掉。好，那在点的时候要记得，哦，点的时候要按这个，好，先按这个 fix。好，那你这样子点第一个点的时候，它就会是 fix 一。好，那再去点第二个。啊，比如说我想要点这里，好，那再去点第三个，其实三个就可以了，只是就是你当然多点一点，因为 CT 的范围比较大，好，多点一点有可能比较准。好，当然你想要，比如说你觉得这三个点不够，我们就再点。哦，比如说我这边想要用这个 mental nerve 的开口。用这个 mental nerve 的开口，好，我点五个点，好，然后点五个点 fix 的点的五个点之后，比如说你按这个 fix 的地方，哈，底下这个 control point，
它就会有 fix 一、fix 二、三、四、五，好，它就会有五个点，那它就会有自己的坐标点啦，好，就是它，这是它在这个坐标系里面的一个三个点，好，就是它这五个点里面三个x、y、z 轴啊，它的位置在哪里？好，那接下来这个点完了，我们就点这几个，好，复习一下，好，是一二三四五，好，然后在这边。好，这边接下来就是再去点这个 move，好，move 我也要一二三四五，好，顺序要一样，顺序要一样。好，这是 move 的第一个点，好，然后 move 的第二个点，好啊，你点的越仔细或者是点的越准，它等一下算出来就越准了。好，move 的第三个点。好，move 的第四个点，好，move 的第五个点，OK，好，所以你就有 fix 和 move 这五个点。好，那这五个相对的点，就是当然就是你想要把 move 的这五个点形成一个函数，比如说向左移动5公分，向下移动1公分，然后让它到这个地方，那它就是有一个功能可以算这个函数。好，那这边选择使用的是这个 registration，好，就是把东西对位的意思啦。好，那这边这个 special 里面这个 fiducial registration，好，那它这边就是你输入两个啦，哈，比如说你把输入一个 fix 的，刚刚这个 landmark，好，这五个 landmark 叫做 fix 嘛，哦，然后另外五个 landmark 叫做 move，好，那。就是 fix 的 landmark 跟 moving 的 landmark 哈，所以你把两个输入进去，它就会形成一个函数，就是像刚刚讲的，向左移动5公分，向下移动1公分，然后它就会形成一个所谓的 transform 的一个函数。那这边就是你可以取名啦哈，就这个可以选这个create new linear transform 哈，而是transform。一好了，啊，选好之后，这边就按这个 apply。好，那按完之后，它就会产出一个函数，它不会直接动，它会在这边产出一个函数。那这个函数就是刚刚讲的，哦，向左边产移动5公分，向下移动1公分，哦，把 move 的这五个点用一个函数移转到fix 的这五个点。好，那这样子的话就，这个函数就做出来了。好，所以我们做完之后，我们就只需要这个函数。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移动的是这个bone。好，那我们这边点这里，这里对下来，这里全封点两下。好，那这边选这个全送一。好，你可以看到它马上就转过来了。好，所以它这个是一个函数啦，就是说，它在这个坐标系里面。有一个数字把它移过来，就有一个公式啦，好，把它移过来，好，这样，好，那它这样就移过来了，好，可以看到它就叠在一起了。好，那这个 3D slicer 好处当然就是它在各个切面都可以去看这个。好，那因为它预设啦，吼，它的模型它不会在那个其他的 slice 上面显示，所以我们要去让它显示出来啊。这边我先修改一下它这个显示的一个颜色，它这边可以改颜色。好，红色的话，红色的底我们用什么黄色？哦，那我这边先把颜色都改一改。OK，好，那要怎么让它显示出来？这边就要选这个 models 按下去哈。那这边因为它现在哈是只有在 3D 这个重建图有显示出来，那我们希望它在 slice 就是在每一个切面都显示出来。这边底下有一个 slice display，好，那这边把这个 visible 打开，好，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哈，黄色的这些线，好，黄色这些线就是model 的一个线。
哦，那这个时候我们已经成功的把就是骨头的 model 移转过来了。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用同一个函数哈，刚刚有一个移动的函数嘛哈，这边的，好，我们把其他的implant 的，好，还有口扫的模型哈，CD 的模型全部都移转过来。好，那我这边先，比如说我先把它打开。好，那这个时候我就去可以用同一个函数嘛，哈，我刚刚已经对过了，所以我就用同一个函数把这些东西通通都移过来。好，那我现在先移，我就开始移，好，就这样点完，你就可以看到它从这边跳到这里了。好，再一次，好，接下来是用 Upper CD，好，我点完你就可以看到 Upper CD，哎，跳过来了，跳过来这里了。好，然后 Implant，哎，也是一样，好，我点完，Implant 就跳过来了，啊，但是因为它被挡住了，好，所以但是它已经进来了，好。好，那现在的状况就是跟刚刚一样，好，你所有的模型都要在这边点这个 size display，好，一直把它打开，打开，打开，好，所以接下来你就可以看到它在你的黄色的这个圈圈，好，就是在所有的 slice 里面有出现，好，这个就是你把成功的把术前的 CT 跟术前的规划档，哎，又对回在同一个地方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已经把我们把这一步做好了，我们把术前的模型、规划的植牙跟 CT 叠在一起了。然后我们一开始也就把术后的 CT 跟术前的 CT 叠在一起了，所以我们接下来得到的就会是术后的 CT 跟规划的植牙的位置，就全部都在同一个位置了。好，那接下来我们这边把它调成黄绿色的这个，好，就是植牙完的一个状态。好，那像 CT 这个那个 upper 的全口甲这个我不想看到，我就把它按掉。好，然后upper 的这个也不要，好，我们把它点掉。所以我们接下来就只剩下我们的那个术后的 CT，还有我们规划的一个位置。好，那我把 CT 的颜色调整一下，把它调回普通的色调，好，让大家比较但是这样 model 的颜色不太好看。那我们把植牙换成红色，红色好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到哈，就是这个就是我们植牙的位置跟规划的位置的一个差异。好，比如说在后牙这边，哎，看起来差的比较多，好，那这边差的比较少。那在不同的 view 你也可以看到，哦，所以接下来我们已经成功的把植牙跟你的植牙的规划位置跟术后的 CT 叠在一起了，哦，那我们就可以去做测量的一些动作，哦，那这个地方有一些小技巧啦，哦，比如说你想要这个位置，哦，你可以在这里按着 Shift，哦，你的其他的切面在这个把滑鼠放在这里，哦，然后按下 Shift。好，你做移动的时候，其他切面就会跟着移动。好，比如说我在这里，好，按着 Shift 往 Buccal Lingual 做移动，好，它下面的切面，它的一个矢状切面就会跟着动。好，那我按着，然后往Anterior 跟 Posterior 方向动，好，它其他的切面就会一起动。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小技巧。好，那接下来我就要让大家看一下怎么去做这个角度的一个计算。好，那其实这个角度的计算，有两种方式，哈，有两种方式啊。比较，我先介绍比较简单的一种，但是不一定是非常准确的。好，那它这边这个功能里面点下来，哈，有一个 angle 的这个功能，好，这个就是新版的 3D Slicer 新增的一个功能，哈，蛮好用的。好，那这个功能就是可以，你可以去量所有的角度了，哈，比如说你想要量，你想要量任何的角度都可以，好，那比如说你想要量这个泵的这个角度，哦，你可以在这边按这个 angle，哦，那这边点一个，好，那这样子的一个角度，它就会出现在这里，好，那这个部分你要看到数字的话，你要按这个 markup。好，那像我刚刚随便点的这个角度就是70.3度。好，那
它的好处是，你也可以在不同的地方点哈，比如说你在不同的切面啦，好，你在这个切面点一点，好，然后在这个切面点一点，再到另外一个切面再点一点，它一样算得出来，它一样算得出来，而且它就会出现，比如说它就会出现角度在这个地方，好，它就是你在任何的地方做的事情，在所有的切面啊，还有 3D 里面都会做一个显示。好，那接下来就要看了哈，你怎么量啊？好，那这样子的话，比如说我要量哈，那我当然是先从直体的最根部哦，不，直体的顶部哦，大概这个地方哦，你看它这里开始消失，好，那这边哦，你可以看一下这个角度，好，那这个时候你在这里哈，你把你的滑鼠放在直体的正中心哦，按 Shift，哦，它就会在正中心。好，所以这个切面就是在正中心的切面。好，你在量的时候，你就可以，这样子点一下，好，然后这样再点一下，好，那这样就两个点了嘛。好，那接下来就是看第三个点在哪里了。好，那比如说你想要量让它是这个就是我刚前两个点形成的是这个直体的档案的一个长轴嘛。好，那接下来我就让它跟 CT 的一个。比如说这个的一个长轴，就是它最底下这边出现的，就那个就是你植完芽之后 CT 的这个位置。好，那这边我们可以先把它切换回滑鼠哈，然后刚点的两个点还会在。好，那我们一样找到，比如说我们植芽的最冠部的地方，好，最冠部的地方，然后正中间。好，那像我在这个植芽的，就在这个横切面的这个地方。让它是直牙的正中间的时候，这里就会是正中间，好，所以，再点回这个，好，那刚刚再来点，好，第三个点，好，就让它是直牙的长轴，这样，点完之后就算出来了哈，好，所以这个它也会在另外的这边出现它的一个角度啦，好，那比如说你把这边你把那个 3D 的重建图关掉，哎，按错了，value render。哎，把重建图关掉哦，然后，它就会出现一个三维的空间的一个角度哦。那我再把我的 implant 也关掉哦。那它重建出来，这有点细，我把它放大一点哦。它重建出来的一个三维的角度就在这里，好，这是刚刚点出来的三个点，好，3.34度，好，3.34度，所以其实。这样子值哈，其实还蛮准的，还蛮准的哦，所以我这样我们就可以去测量，术前规划的位置哦，跟你术后实际种出来的位置的一个角度的差异。好，那比如说你还想要去测量，比如说它在根尖部的差异是几个 millimeter，好，那我们这边可以把 implant 打开，好，比如说你觉得说在这个 view，好，这个 view。好，你可以再去找啦。好，比如说我想看这里到这里有多长，好，它这个功能也可以算距离。好，这边这个功能点选 line，哦，line 的话就一条线啦。好，那比如说你从这里的根尖到这里的根尖去测量，你就会得到答案。好，所以角度量了是3.3度，角度差3.3度。好，然后在根尖的位置，深度的部分则是跟规划的差了2.49 millimeter。哦啊，你可以再去量冠部啦，哈。不过我对这个植体的了解并不够，所以我不知道它的冠部在哪里。好啊，所以你还是可以量一下，比如说从这里量到这里，好，这样是4.40 millimeter。好，这实际上就要看你怎么测量啦。好，那讲完第一个方法了哈，这是第一个方法哦。我们先把这个所有的东西都可以关掉。好，那。这个是比较相对来讲比较简单的一个测量方法。好，那接下来去做一个稍微比较困难的一个，或者是说比较准确的一个测量方法。好，因为刚刚的这个测量方法呢，你是把就是两个点是指就是规划档案的长轴，然后再去算，就是第三个点则是在实际就是种完之后的一个位置的一个冠部。好，那。这样子的问题是你并不是用两条线去计算角度的，好，你是算一个角度，你其实没有用到它那个植体，就是在最根尖部的这个资讯，好，所以接下来我们要画两条线，好，首先还是一样，好，我们先到这个，我们先一样画这个那个植体规划位置的这个档案的一个长轴，
好，大概就在这边按，在那个把滑鼠移到正中间，好，按 Shift，好，那这个切面就会是在正中心了。好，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就不要用 Angle，我们要用 Line，我们要画两条线。好，比如说从我们画 3D 的好了，好，从这个点，你在 3D 的这个图去按 Shift 也是可以移动的，好。那这边我们就点，然后比如说这是正中心，好，这边正中心，好，然后你一样可以切换滑鼠，好，然后把角度调到最下面，好，然后到正中心，这样，好，所以这也很准啊，就是说它量出来，比如说它当初规划这个直体长度是11，我的长度就11了，好。好，然后接下来当然就是你的直体实际上重的地方。好，那我们再画这个。好，然后确定一下它锥根尖在哪里。好，那你可以在其他的地方找那个锥根尖。好，其他的切面，好像这个，这样才是真正的锥根尖。好，在锥根尖再点一个线，点一个点，然后到直体的锥冠部。实体的锥冠部，好，比如说大概在这里，好，在这边再画一条线，把刚刚那条线伸过来，好，画到这个的正中间，好，那我这样就有两条线了啦，哦，这样我就有两条线了，然后这样量出来是那我取个名字啦，哦，这个是这个是规划 plan input。的长轴 axis 长轴，好，然后这个是 true input axis 好，那这个上面就刚画了两条线啦，一个是规划的长轴，那一个是实际的长轴。那比如说你把实际上把它拿出来看，关掉，把 input 关掉，哦，所以我们就得到两个的长轴。好，那这两个的长轴就是这两条线就是刚刚的 input 的长轴啦。好，那我们要怎么算这两条线的一个夹角呢？好，我们就需要用到另外一个函数。好，那这边我之前有在那个他的论坛上面发问哈，你可以到他的论坛。好，打开他的论坛，好，然后他论坛可以 Google 啦，他论坛可以搜寻，好，在这边 key 入这个，在这边 key 入calculate angle，好，然后像第一个这个就是我发问的啦，好，那他最下面这边有给我一个函数，好，这个函数 measuring angle between two marked lines，就是怎么测量两条线之间的一个角度差异。好，把它点下去。好，点下去，它这边有一个函数了，它就是要利用这个函数去做。好，那你先把它复制起来，先把它复制起来。好，然后把它贴到复制本，把它贴到记事本里面。好，那它这边就是你去定义你的两条线。好，这个是第一条线，这个是第二条线。好，所以你只要把这边在这边，好，把你的线的名字把它 key 进去。好，第一条线的名字取代这个 L。好，然后第二条线的名字，好，取代这个 L1，把它取代进去。好，那这个函数它就会帮你算出来。好，那key 完之后，你就把这两个线的名字打进去之后，就复制，好，选复制，好，然后复制起来，然后在这边打开这个 Python 的这个功能，好，它底下会跑出一个视窗，好，你可以先按 Enter 把它弄下来，然后。Ctrl 加 V，好，把你刚刚的函数贴在这个地方，好，然后按下 Enter，它就会帮你算出来。好，angle between line plane implant axis and true implant axis 是7.7度，好，那当然就是看你实际上怎么测量啦，好，那这个就是一个测量的一个工具，好，所以你可以得到，接下来我们就得到了这个解答啦，好，就是说。你在最后面这只 implant，它两个长轴之间的夹角是7.7度。好，那当然跟我们实际上测的那个刚刚另外一个方法测的有一些差异啊。好，不过这个就是一些量测的一个细节。
那今天的部分就先介绍到这边，好，那所以我们成功的就是教大家如何就是把规划的档案还有术后的 CPCT 做一个结合，然后最后去测量它的角度以及长度的一些差异。哦，那基本上这个功能呢，哦，它很多功能可以用啊，哦，它可以量长度，可以量角度，而且它在任何的平面，哦，或者是甚至你的 3D 的面上面都可以去点这个点。哦，所以其实很多研究都可以使用。好，那今天先介绍到这边。